首先我们来说一下今天这个款式我们所需要用到的一些东西是什么啊？24色的这个水彩调色盘0.5毫升的，1毫升的也可以啊，里面也可以找到相同的颜色。然后呢是这个珠光色，那24色水彩珠光色，然后12色珠光色，然后的话是 S01石膏胶，然后珠光色，然后乳白色甲油胶，来看一下啊，乳白色甲油胶。然后接下来的话是彩绘胶 C01。彩绘胶 C01 所需要用到的笔、拉线笔和刷石膏胶的这个圆头笔啊，这3个可以把东西准备上。然后还有就是雕花胶和软糖胶啊，这样一个小伙伴，雕花胶和软糖胶。然后呢就会需要到雕花笔，雕花笔8号，还有一些雕花的小工具，小切刀啊什么的，调胶棒啊什么的，还有这个压花瓣的啊搅拌勺，这个小勺子。水彩笔也是需要的啊，然后接下来就是一些饰品，可以看一下我们今天会用到的一些什么样的饰品。首先呢就是这种啊有大有小的这种珍珠啊，最小的这个我也不清楚，有大有小这些珍珠，然后都可以去买一些混装的，然后还有这个0.4毫米迷你的小钢珠。然后还有一些锆石，这个锆石的话就主要是以一些蝴蝶啊，或者是蝴蝶结啊，或者是花朵啊这些为主啊，就是锆石饰品。然后或者是这种大一点的蝴蝶结带钻的这种啊，就你要有类似的这种锆石饰品也是可以的啊，看一下。然后还有就是这种迷你型的小马眼搭链条的话，就需要这种小马眼、小珍珠还有小钢珠来搭链条。好了，这就是我们今天所需要用到的东西。当然饰品的话就还要用到簪钻胶啊。好了，接下来我们开始进入到今天的款式吧。首先的话我们用 S01白色石膏胶整甲全涂，白色石膏胶，好，给它刷开，不用刷的太厚啊，薄薄的给它刷一层就可以了，甚至你不用每个地方都刷得很均匀。好，刷开。刷完了之后，你会发现它这个石膏胶，我们笔带下来之后，它是呈这种条状的，有非常明显的这种笔痕，对不对？然后为了让它的颗粒感立起来，我们需要用到我们的这个圆头笔啊，在上面拍。好，在上面拍，让石膏胶颗粒感更明显一些，把它的颗粒给它抓起来，让它的颗粒是这样子立起来的，这样子直接用笔毛在上面进行一个拍打，这样子的话石膏胶就会更加的立体，颗粒感也会更加的明显。你们可以看一下，用拍打的方式来，然后把四周超出边缘线的石膏胶啊，用手清洁掉啊，清洁一下边缘超出边缘线的石膏胶。好。然后这一步做完了之后呢，我们照灯60秒，拿去照灯60秒，然后在照灯的时间，我们准备一下要用到的颜色。我把笔清洁了一下。颜色的话会用到3个颜色啊，首先我们会用到一个黄颜色，这个黄的话我们用1号杏黄。打圈圈揉搓搓，将颜色稀释之后取到调色盘上，上面这里其实都还有的啊。然后把笔打湿，在纸巾上擦掉多余的颜色。好，在杯子里面涮洗干净了过后，再次取第2个颜色。第2个颜色的话是我们的12号松绿色。加一点水进去，然后左右平推啊，转一下笔，一直揉一个方向的话，你的毛尖会弯的比较快啊，会歪的比较快啊。你也可以用一支废笔，用废了的笔，然后来取色。好，把这个松绿色取到调色盘上。好，再一次擦一下笔上的颜色，擦一下，蘸一下水，给它擦到纸巾上，把多余的颜色擦掉，然后再去涮笔、洗笔。这样子的话，你这杯水会脏的慢一些。然后再取一下这个倒数第2个颜色，这个蓝颜色啊。好，把这个蓝颜色取一点放到调色盘上。OK， 这3个主色的话我们就取好了，然后用的时候，黄颜色这个鹅黄和松绿这2个颜色会用的比较多一点，蓝颜色会用的稍微的少一点啊。照完灯，甲片拿出来。甲片拿出来了之后，我们将颜色放到甲片上去，然后这个颜色的话，你可以先把它稀释一下，笔打湿，笔啊浸到水里面，浸一半的样子，然后拿起来将颜色稀释开，稀释到一个豆浆的浓稠度就可以了。笔尖笔腹吸满颜色，因为这里的话我们要铺很开的颜色啊，铺色的话要稍微的快一点。
好，哦，忘了 ，sorry， 忘了，少了一个步骤。所以说颜色上去你就会发现铺不开，颜色上去成聚拢状态的，少了一个步骤。我们得先去上一层水彩磨砂。啊，糊涂了，老糊涂了。水彩磨砂封层整甲全涂。好，水彩磨砂封层整甲全涂，为了让色粉在甲面上抓色着色效果更好一点，铺展的时候啊，颜色能够抓在甲面上，不然的话就会像刚刚一样，颜色你铺开了，它会自己聚拢啊，会缩到一起成一个小积水。好。整个甲面给它涂上水彩磨砂封层，然后呢，为了让水彩磨砂封层不要影响石膏胶的一个颗粒感，因为等一下我们做出来的话，它底下的颜色，那你看一下它底下的颜色空间感，包括那种颗粒感才会更加的明显。所以说这一步操作完了之后，不要直接就去照灯，因为这个时候你看一下甲面上石膏胶我们刚刚拍起来的颗粒感就会被胶给它填平，把那些沟沟框框给它填平。需要拿一个干的美甲棉片啊，干的美甲棉片盖在上面，轻轻的按压一下，把多余的胶给它这样子带走。好，轻轻的蘸一下，这样子会让甲面上留下磨砂封层，但是呢又不会把多余的颜色给它带走，又不会把所有颜色给它所有胶给它带走，只会带走一部分，然后就不影响磨砂封层的一个颗粒感。你看从这个角度去看，颗粒感还是很明显的啊。然后照灯时间60秒，水彩磨砂照灯时间60秒。水彩磨砂照完灯之后，我们把这个杏子黄给它稀释成一个豆浆浓度，然后呢压笔侧推把这个甲面上给它铺满。我这里用的是1代笔啊，因为的话甲面上比较粗糙，颗粒感会比较重，所以说我是用的这个便宜一点的笔。好，铺展开。然后呢，再到它的对角线的位置，好，下方这里再铺一个色块，你看一下色块面积是铺的比较宽的啊，铺展开，让颜色往四周铺展开。好，铺展开了之后，我们再去加这个绿色，好，也是把笔打湿，将颜色先稀释。好，稀释完了之后，笔尖笔腹现在是吸满色，因为铺色的面积会比较宽，所以说这里的话，我的颜色是取的比较多的也是比较湿的。好。上方这块给它铺展开，来一块绿色，铺展开，然后左下角位置也是成一个对角，跟这个杏子黄这两个颜色刚好错开来啊。好，然后把色块的边缘错开，跟那个黄颜色会有一定的叠压。水彩的话是不需要照灯的，它是自然风干的，所以说你只需要看它干了之后的状态，需不需要再去修饰一下就可以了，直接给它这样铺上去。好，铺上去之后，两个颜色铺完了之后，我们再给它加一点点蓝颜色，来加一点点蓝颜色。这里用到的都是很清爽的冷色调啊，是有点比较适合夏日的感觉，有点精灵感，就是那个什么精灵来着？这记性怎么这么不差了？绿野仙踪，想起来了。好，就在这个空隙，2个空隙，给它穿插一点蓝颜色进去，不用太多啊。蓝颜色的话不用太多，主色调仍然是绿色和黄颜色。这块不够，再来一点儿。好，铺开，颜色之间肯定会产生叠加交融过渡的啊。只要让它过渡自然就可以了，你不要2个色块挨得很远，露白太多，基本上整个甲面没有露白的地方，都是颜色铺满了的。好，然后你就等它颜色干就可以了。接下来的话，我们准备这个珠光水彩。好，接下来我们准备上这个珠光水彩，用对应的这个珠光色给它放到甲面上去。比如说我们用了黄用了那个蓝颜色，用了绿色，对吧？这些颜色我们就可以给它放上去，放对应的颜色。我可以先放这2个对应的，一个是蓝，一个是珠光黄。这两个颜色的话是珠光色，是透的透的带着一点点珠光质感，有点就是靛蓝光。然后这2个颜色的话是金属色，颜色会实一些。先把水点上去，好，笔尖取水，先点2滴，快速的点2滴水上去，然后也是打圈侧推揉搓，然后颜色化开之后，快速的取上来之后就直接给它放上去啊，放到对应的色块区域。
好，放到对应的色块区域。这个光的话，你们在直播间强光之下看着会有点弱，但是在正常灯光下看着就会比较明显，肉眼看是很明显的啊。好，然后再给它来一点这个珠光黄，快速的点几滴水上去，它会干得比较快。好，颜色稀释了之后，就直接给它刷到上面去就好了。好，刷到甲面上。就是这种干巴巴的颜色，给它扫上去。好，能看到吧？有一点珠光质感出来了。然后接下来再给它来一点这个绿。好，绿颜色也是稀释化开了之后，直接取上去放到绿色的区域。可以先把色块点上去啊，点上去之后轻笔控水，将色块的边缘侧推带开。侧推带开，好，绿颜色也给它上去了，然后再来一点这个金黄的颜色，土黄的颜色，好，点上去，然后颜色化开，搓揉化开，取稠一点啊，干巴一点，好，给它点到甲面上，也是像绿色一样，因为这个颜色太实了，所以说我们把色块点上去，轻轻拍开，面积不用太宽，好，然后轻笔控水侧推，将色块的边缘扫带开。两个颜色的交界线这里给它多揉一下，侧推带一带，让它过渡的更加的自然一些。可以再给它来一点这个蓝颜色的，颜色混合在一起。好了，我们的晕染就做好了啊，整个甲面的一个晕染就做好了。做好了之后，先等颜色干透，等甲面上没有水光啊，等甲面上没有水光了之后，我们再去封胶。这个时候呢，拿上棉片蘸上一点酒精，把边缘擦一擦。拿上棉片蘸上酒精，把边缘擦一擦，留一条安全线出来。这条安全线是留给后面的底胶封层去包边的啊。好，擦一擦。整个甲面呢，给它涂一层仿俏底胶，因为操作完水彩之后，我们的首个步骤，水彩操作完的之后啊，首个步骤是要给它封底胶的，为了避免起层脱落，特别是这种整甲的一个晕染，它的原理跟就是魔镜粉是一样的，跟魔镜粉这种产品的使用步骤是一样的。对的，咱们的话那个珠光换包装了啊，换成了那个白颜色盒子。好，整甲全涂一层仿俏底胶。仿俏底胶做完了之后，去给它照灯。照完灯之后，需要给它做一层建构，因为的话甲面的话是有一点点凹凸不平的，为了跟后面的层次晕染啊，为了跟后面的晕染层次还有花卉，那有一定的空间层次感，那我们需要再去给它做一层建构。这里的建构的话，因为我们是做穿戴甲，所以说的话就用这个护甲加固胶啊，它是软加固。穿戴甲的话做完之后它不会非常的硬。如果说是本甲，客人的本甲的话，可以推荐使用这个建构流平胶啊，这个的话就会硬一些，适合客人的本甲去使用做建构。底胶照完灯之后，咱们给它涂这个穿戴甲专用的软加固啊，给它做一层小建构。怎么去操作呢？首先整个甲面薄薄的涂一层，好，整个甲面先薄薄的涂一层。好，整甲全涂过后，我们呢先从这个里面取一坨胶啊，取一坨胶一滴，然后呢从后缘这个位置。好，往下轻轻的，胶不要离开甲面，刷子不要离开甲面，然后呢，但是呢，刷子又不是刷在甲面上，它是拖着胶走的啊。从上往下拉到指尖，然后它会往两边流，因为我们下面涂了一层，它会跟着下面那层往两边流，它自己会流出这个弧度来，就很快速的去做一个小建构就可以了。甲片本身带弧度，我们在做建构的时候，它这个厚度是在中间啊，甲面中间四周两侧指尖后缘，四周的话是薄，中间厚，这样子做出来指甲才不会显得宽胖。好，大致看一下它的弧度，没有问题的话就回正啊，回正，看一下侧边弧度有没有指尖堆胶啊什么的。如果说没有的话，就赶紧给它照灯定型。赶紧给它照灯定型，定好型了之后啊，它不会往两边坍塌了之后，我们就拿到大灯里面去照。
照灯时间同样是60秒。然后接下来照完灯之后，准备上 C01，准备上 C01彩绘白，还有拉线笔。封层之后，我们就给它勾勒线条花卉啊。这一遍加固胶，照完灯之后，要先给它封层。封层的话，我们给它封免洗钢化封层，封成亮光的啊。好，就加固胶照完灯之后，我们拿出白色的这个甲油胶，给它点3个色块。好，3点定位，左上角这个位置刷一个色块。好，侧边啊，左侧中位置刷一个色块。好，指尖这里刷一个色块。好，把甲面给它进行一个局部遮盖。边缘的胶可以少一点，刷薄一点，中间可以厚一点。好，刷完之后稍微的给它晕带开，你就拿刚刚我们刷胶的圆头笔洗一下笔，润一下笔啊，用刚刚的这个圆头笔轻轻的将色块的边缘扫带开啊，笔放平，轻轻的把颜色带开一点点就可以了啊，可以稍微不规则一点，特别是2个色块产生碰撞的这里，2个色块产生碰撞这里稍微给它弱化一下，把下面的晕染做到一个半遮半透的一个效果，用白色在甲面上给它雾化一下。那指尖，好，上方这里的黄颜色比较多，那在这里再刷一个色块，半遮半透的那种朦朦胧胧的效果。好，再加点儿，再给它加一个深一点的色块，厚重一点的色块上去。好，轻轻的扫带开，把它拉开。好，留一点实色，留一点厚一点的颜色。好，拿去照灯，照灯时间30秒。照完灯之后，我们再去封层。这样子的话，整体感觉就会更加的雾蒙蒙，就没有刚刚那么直给。刚刚那样子，如果说不加乳白色的话，它整个颜色看起来就会特别的，太花了，懂不懂？四川话，好花哦，太花了。咱们给它就是说真一点，有内涵一点。然后接下来照完灯30秒，照完灯之后，我们再去给它涂免洗钢化封层。白色在做完那个加固胶之后再晕染啊，因为层次白色晕染和下面的那个水彩晕染层次会更分明一些，所以说是做完建构啊，加固胶建构之后，我们再去做白色晕染。做完了之后呢，我们再去封层。好，照完灯之后，整甲全涂免洗钢化。整甲全涂免洗钢化。像这坨胶比较厚，在它的适中点带一下，补一些胶，指尖不要堆胶，多的胶刷走，倒置一下，让胶回流聚拢一下。然后你也可以用拉线笔稍微的带一带啊，如果说哪里的胶厚，你就往薄的地方凹进去的地方去带。一般的话，指尖后缘容易堆胶的话，把指尖后缘的胶往中间滑带一下。好了，简单带一带就可以了。照灯时间60秒啊。等一下，后面我们贴上饰品，做上雕花。封层照完灯之后，我们拿出 C01彩绘白，我取了一点在大拇指上，然后这个拉线笔滚笔式取胶啊，就这样划一下，好，转一圈，划一下啊，划一下，转一圈，让这个笔毛上面不要带胶珠。笔尖笔腹是均匀的裹满颜色，但是它颜色又不多啊，又很少。然后我们画的线条就画出来就会很细，因为笔很细，胶又少，胶又很稠，就可以画很实的细线条。同时的话，它也不会说你画出来之后很粗，胶会坍塌。好，然后首先的话，我们在这个位置画一个小花花，你可以先把它的花心画一个圆儿，2笔啊，给它画一个圆儿，2笔画不完，3笔点个点儿。好，画一个这种带小开口的小圆儿。这个的话，我们每一笔在画的时候，每一笔都需要去蘸取一下胶啊。好，每一笔都需要去取一下胶。这是画小括号，小括号，小括号。
然后呢，在上面画花瓣，花瓣的话给它做大 S 型、小 C 弧、大 S 型，或者是画波浪形。总之，花瓣边缘是带一点波浪边。定好花瓣的大小宽度之后，来走一个 C 弧，收到花心，没有收拢的啊。但是到花心这里线条就慢慢越变越稀，越变越虚，就消失了。好，走一点波浪线，好，收下来。走一点波浪线，收下来，每一笔都是从花瓣的外围往它的花心去收的。然后在这种有弧度的边缘带2条小 C 弧线条，一长一短。看一下，然后可以在它的外面再追加一层线条，好，收进来，让它的花瓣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翻着面。在下方每一笔都是从外缘往花心拉进去。勾细线条的话，胶很重要，笔也很重要。如果说你的笔勾不出来，试一下换一支笔。工具到位了，好，那你就多练。换手是不太可能的了，换工具还可以。好，花瓣是由2笔组成的啊，左边一笔，右边一笔，然后花瓣上方是留了小开口的。边缘的话就把大概的形给它带一下就行了，不需要太完整的。好，外面给它包一层，这样花瓣看起来也会更大一些。聚个焦。接下来换这边，上方左边一笔收下来，右边一笔收下来。好，如果中间的开口距离太宽的话，2条线中间的这个开口太宽的话，可以点个点儿，在中间啊，给它稍微的连接一下。好，走着波浪线带下来，胶不够了，补一点。好，这边不用画完整，这边的花肯定会被遮住一点，不用画完整。然后给它画一点小虚线，就是带弧度的啊，有点往花瓣的外缘这个弧度，哎，跟着微微的带点弧度，一长一短2条线。好，往花心拉过来，对，从花瓣边缘往花心拉过去。好，花瓣外缘再给它补一层，对，补一笔。那这边这种的话没事儿就多画画，练一练线条，线条就是在这样子一步一步的练习当中越画越好的，没事儿多练练，练一下控笔，特别是这种花型带弧度的这种花型，不是画直线，练练线条挺好的，对你的控笔能力会非常的好，练一下手的稳度，控笔。回回回回，好，花画好了之后，可以再给它画一点叶子。叶子怎么去画呢？在2个花瓣的这个缝隙里面，空隙比较大的这种地方啊，我们去画叶子。叶子的话，画一个 S 型，好，一个长长的 S 型。调整一下位置，聚个焦。好，叶子的话画一个长长的 S 型，来打在 S 型，收到2个花瓣中间。好，然后从第一个转弯弧度这里，第一个转弯弧度这里画 C 弧括号往下收，好，中间的弧度大一点，好，往下收。3笔带下来，像不像一个小翅膀？好，然后尖尖这里给它补一个小钩子。好，尖尖这里给它补一笔小钩子，然后边边上这一侧 S 线的边缘再给它补一笔。好，这一片妖娆的小叶子咱们就画好了。其他的地方你也可以就是说画一个这种常规的小叶子，就左边一个小 C 弧，右边一个小 C 弧，画一个这种2头尖中间胖的小叶子就可以了啊。因为这里的空间很小，就不用去画这种复杂的叶子。如果说空间足够的话，那也可以去画。比如说这儿，空间足够的话，咱们就可以去画一个这个稍微复杂一点的。空间不够，你这里的小 C 弧啊就可以少几瓣。
好，尖尖上这里一定要把小钩子给它勾出来，对，给它加一个小钩子。然后下方的话反过来往指尖，如果是顾客手的话怎么办？顾客手的话就从这个角度啊，手心朝上，顾客的手指微微弯曲，然后你就可以得到这个角度的操作。这个角度的话就比较方便一点，不太会转笔的宝子。好 ，S 型大 S 型。好，在第一个转弯弧度这里添一个小 C 弧，收往下收。好，中间胖一点。好，第三笔收到这个尖尖收拢。收回这里来，然后小尾巴给它勾出来，哎，接上去，动作慢。勾线的时候你动作慢是没有关系的啊。好，只要你注意力集中，可以越画越快的。好，中间这里再加一点，可以了，小叶子。当然画面可以不用画的这么满，到时候你还要去做雕花呀这些，所以说这里的话可以就是这样画的满一点，你也可以少画几个你要雕花的地方。当然你也可以不画啊，你也可以选择不画这一步，甚至你就可以画到这一步你就结束啊。总之这个款的话就是给大家练练线条啊，自己练一练线条。你喜欢这个花纹你就去画一下，你不喜欢这个花纹取消掉也没有关系。照灯，然后这个照完灯之后就不用再封层了啊，我们就是在封层上操作的，因为这个彩绘胶是免洗的，所以说画完之后不用再考虑去照灯，不用再考虑去封层了，照完灯就不封层，直接给它操作后面的雕花部分。接下来开始调雕花的颜色。看一下这个雕花的颜色的话，其实就是用到了我们底下甲面上所用到的一款颜色啊，一些颜色，比如说那个黄颜色，比如说那个蓝颜色啊，这个蓝颜色里面有加了一点点绿。看一下颜色是怎么调的，首先拿出一个调色纸，好，调色纸拿出来，调色纸拿出来，然后呢再给它把雕花胶取出来，好，雕花胶取出来，拿错了。我盖错了，盖子盖错了。雕花胶挑一坨，放到调色纸上，好，再挑一坨，放到调色纸上，调2个色就可以了。调色的话，我们也是用水彩去调色啊。你们可以用彩绘胶，可以用甲油胶，可以用水彩，可以用色粉啊、渐变粉啊那些都可以，眼影3层都可以。只要你有这些颜色，都可以去调，万能调。调完之后的也是免洗的，不需要封层的啊。我们就是直接把颜色调出来，雕好之后照灯就 OK 了，不需要再去给它上色，也不需要给它封层。首先，水彩笔打湿，取这个2号这个杏黄。对，这个2号是鹅黄，取浓稠的鹅黄色放到雕花胶上面去，好，放到雕花胶上面，然后拿雕花笔给它搅拌，好，搅拌，调完之后看一下颜色合不合适，觉得淡了的话就再加一点颜色，只要把这个颜色给它调均匀就可以了。水彩的话颜色取稠一点啊，不要取的水水哒哒的，这样上去的话水多色粉少，调出来的颜色又浅，然后水越多雕花胶会偏软，水越多雕花胶就越软，虽然说不影响它最后照灯之后的那个磨砂感和封层，不需要再封层，但是呢软软的不舒服。好，再来一点，我觉得有一点点淡了。雕花胶的话，它是沾手的话就用水打湿笔和工具，所以说它是不沾水的。我直接用这个雕花笔把颜色点上去，又加了一点颜色上去，把颜色再加深。你们如果说调的话，可以多调一点，买一个那种分装盒，甲油胶分装盒啊，去搜多得很，去买一个那种甲油胶分装盒，自己把调好的雕花胶放进去，存起来，下次用的时候再打开用。就不用每次去调。我为什么每次去调？是因为为了给大家演示每一次的调色。好，这个颜色浓度我觉得差不多，可以。接下来的话，加一点这个蓝颜色。雕花工具上面擦一下。再次给它搅拌均匀，
颜色不够再加，先调，调完了之后，如果太深了，你想淡一点，你就加白色雕花胶；太浅了，你就加这个水彩，加一点颜色进去。这个颜色蓝的，但是呢，我们不是要这个不是要这个纯的蓝颜色啊，我们要给它加一点绿色进去。好，再加一点绿色进去，调出来的话会比较接近那种蒂芙尼的那种感觉啊，蒂芙尼感的那种感觉。你怎么还夹带撕破？手里边抓东西太多了。好，加了一点绿色混进去，调出来的颜色它会没有那么亮的蓝啊，会比较接近蒂芙尼那种蓝，就比较清爽一些，看起来。好，可以了，可以了。没有调匀的地方，再次给它调一下。好，可以了。颜色调好嘞，我们开始操作雕花吧。工具擦干净。雕花胶所需要使用到的工具，雕花笔啊，雕花笔也是蘸清水和水彩笔一样，它是控清水。然后呢，还需要一个这个小勺子，搅拌勺啊，小挖耳勺。小开眼刀。哎，我那个甲片呢？不会掉地上去了吧？哦，好像是掉地上去了。我说刚刚是有什么东西掉地上去了？好，调在这儿。好，咱们就做这个雕花啊。接下来取色的话，我告诉大家怎么去取色哦。首先，我们取色的时候，你先来点蓝颜色。其实还调了一个颜色。我想一想要不要加，我看一下做出来的感觉是如何的，会不会太深了啊？先取一点蓝颜色，蓝颜色取完了之后呢，你再去取一点这个黄啊，两个颜色这样子叠在一起，然后叠在一起之后，手上沾点水，去搓成这样子一个水滴形啊，然后再用你的雕花笔蘸水，因为蘸水之后它就不粘笔不粘工具了啊，我感觉有点深，还要调一下。要调第三个色，偷不得懒啊！第三个色再调一点。第三个色的话，我们就直接取调这个水彩里面的抹茶，16号色，0.5毫升枯色系水彩盘里面的16号色。需要这样子一个浅色，在这两个颜色中间去过渡一下。好，调好了。颜色调好了之后，我们就按照刚刚教大家的一个取色啊，先取一点蓝颜色，然后再取一点这个抹茶绿，然后呢再取一点点这个黄啊，3个颜色的顺序是这样子的，然后顺着颜色的顺序啊，顺着颜色的顺序给它搓成这样子一个小水滴，一头尖一头圆的这种小水滴，拿一个笔，下面沾点水啊，给它拍扁，然后拿出那个小勺子。小勺子这个工具上面也要沾一点水，往外拉，往外扒拉，把它的花瓣边缘做成那种不规则的花瓣边缘。对，这里是花心的部分啊，往外拉，把花瓣边缘做成不规则的样子。好，然后用雕花笔挑起来，把中间的水浮掉，把雕花笔放到下面挑起来，然后这个时候直接放的话，它背面是有很多水的啊，直接放到甲面上去的话，它是会不沾甲面，所以说需要在纸巾上面去啊碰一下水，好，背面在纸巾上轻轻的这样挨一下，好，拿起来控一下背面的水，给它放到甲面上。我看一下放哪个位置，哎呀，哪个位置都舍不得遮呀。放哪个位置呀？好可惜呀，把上面的花花遮掉了。我犹豫一下，
放正中间吧。好，把你放正中间吧。然后花心这个位置压紧，压紧，接触甲面的位置要给它拍紧，拍紧啊！拍紧了之后，好，拍紧了之后，尖尖两侧收拢，收拢，把花尖收出来，左边扶一下，右边扶一下，收一下，好，花心给它收拢。好，花心收拢，然后花瓣外缘的这个弧度其实做不做都无所谓，因为我们等一下还要做软糖胶的那一层啊，可以给它做。然后花枝压一下，两边的话可以这样翘起来一点，带一点弧度，带一点 S 型的边缘弧度，翘起来扶下去，侧边翘起来扶下去。好，尖尖，如果说你想要特别尖的那种花瓣，那你就要把这个尖尖这另一侧也给它带一个 S 型出来。好，它这个尖尖弧度一下子就出来了，两侧收起来，尖尖就对折起来了。哎呀。